疫后国门开放，各国拼观光，台湾也在11月登上旅游热搜榜第3名，仅次日本、泰国，更赢过韩国，包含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日本都是搜寻台湾最多前3大国。要吸引国际旅客，观光局锁定深度旅游市场。观光圈连6个国家风景区都已经成立了啊，它是一个平台，它把区内的食宿、游、购、行各个产业的元素能够集结起来。大家共同做跨域的交流。观光局将砸11亿优化6大国家风景区，走海线的有北海岸、东北角和澎湖，青山派则是日月潭、阿里山跟东海岸。像是日月潭串联部落旅游，营造原民文化的观光之旅；阿里山导入生态导览和茶文化体验；外岛澎湖主打清水活动，结合浮潜、露营、观星，打造复合式旅游。疫情之前，这6个国家风景区。游客人数大概也有1926万了。12年之后，我们也希望能够再成长嘛，不会说那个了至少成长到2200多万左右了。不止国内旅游，民众更期待飞海外观光。台北松山机场和日本爱媛松山机场也将在明年2月重启包机对飞。旅行社看准商机，火速推5天4夜行程，走访宫崎骏动画景点、道后温泉、知名神社金刀比罗宫，再体验大自然秘境4万石川。而东南亚旅游也很夯，像是直飞越南富国岛，免签证省去麻烦，一览新兴景点亲吻大桥，再搭世界最长跨海缆车，也能逛逛越南版威尼斯。观光产业卯足劲，要迎接全球报复性旅游潮。今新闻许兆元、陈志峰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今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